我们做事情看事情很容易看一点皮毛就觉得看懂了，自己什么都会了，但是这位铁板烧师傅却很清楚功夫的差异。他呢在14岁就到铁板烧店去当学徒，光是扫厕所打扫就扫了3年，之后的30多年他渐渐地领悟到什么是职人精神。做铁板烧30多年了，每天开工前，叶青雄还是习惯自己动手把台面再擦过一遍，就连一旁等一下要放食材的柜子，他都很仔细。他早上擦一次，昨天晚上也擦过一次，你看还是有灰尘。边擦边念，叶青雄对现在的小学徒有点意见。其实这些年轻人上班都没有带薪来。叶青雄就是从小学徒做起的，14岁从花莲北上找工作，想在这大城市里有一口饭吃很不容易。14岁可能年纪小，个子也不高，我去几家那个比较知名的那个湖南菜，他们觉得太小，太小的话可能不适合在厨房工作。也在台北市找了很多餐厅哦，人家都不入席啊，太小了啦。终于找到一家当时颇有名气的日式铁板烧餐厅肯用他，还提供员工宿舍，让他没有在陌生的城市里流落街头。说是当学徒，一开始叶青雄连锅炉都没有机会接近。在做这些清洁啦、洗厕所啦、洗碗盘哦，学到的就是。磨练的啊，还有那个耐性，最重要的就是他要看你的个性啊，还有磨练，就是说你会不会离开。但是一个人在台北也没有地方跑啊，就只能忍耐啊。14岁的小学徒对未来很懵懂，但却很认命，洗碗、扫地、洗厕所他都肯做，就怕没了工作没地方去。光是打扫就做了3年，叶青雄才有机会进厨房煮洋葱汤。从前餐厅生意好时，客人最多一天有上百人，洗洋葱、切洋葱数量之多，就得先花2天时间，第3天才下锅炒。这个是传统，40年前留下来就是这样子啊。洋葱越炒越香，经过10个小时炒成糊，才要开始熬汤。不像我们都用这个。牛骨，牛骨跟那个牛肉去熬，去烤过之后，要熬那个洋葱汤，高汤对。熬一锅汤，工序复杂，时间也长。师傅再三叮嘱他，洋葱汤是客人进来餐厅的第一道菜，喝洋葱汤就见真章。一家餐厅的功夫好坏，用心程度在于此。有时候我们也会稍微贪玩嘛，小孩子，熬到味道不够。香气没有出来的话，这个就遭殃了。对，过来他就从你的胸部敲下去，对，骂的就是脏话，就是没有用心。叶青雄只有更加勤奋认真熬汤，等待着能成为外场厨师的机会。高兴啊，就有机会站在这里，就可以准备到外面学习当厨师。打扫3年，熬汤2年，等到叶青雄有机会到外场直接面对客人，已经是退伍后再回到餐厅工作时，但还不能直接为客人服务，要先练炒米，考验手的柔软度。1年后又换成炒豆芽菜兼甜点，等到有资格炒饭，又得练个2-3年。像有的有什么那个。耍刀啦，耍铲子，对，我们的日本人现在是没有这一套，就是把那个菜用心做菜，把那个铲子声压得越小，这样子越尊重客人。多年功夫早就练就了一双手，优雅不炫技，安静地拿着铲子，仔细观察叶青雄的姿态，甚至会发现他工作时腰弯得很低。客人。我很尊重他，很高兴他来吃饭，所以说我要表现的态度就是尊重食材，尊重客人。
通过内外场这么多年的等待，以为自己终于通过考验，能见主菜牛排明虾了。这次不是师傅不给他机会，叶青雄是被客人赶下场的。很多客人哦，也会当场给我们没有面子，哎，我不要你煮，哎，叫老厨师来。对，这个心里也会有一点，就碰到一点瓶颈了。重新请来大厨，虽然心有不甘，叶青雄不敢多说，乖乖站在旁边看，学自己的不足。他要训练我们的是一个职人的精神，做事的态度。因为铁板烧是直接面对客人，所以说我们的态度跟我们的观念啊，还有我们的服务，这个是日本人非常严格的要求。职人精神不只是工作态度，面对客人的态度，叶青雄还跟日本师傅学到对食材的态度。日本的那个大厨哦，他认为这个虾不好，不好的话哈，这个虾就丢掉。当天哦，就叫我哈，叫人送了那个活的龙虾，当天就跟客人说今天虾子不好，我们用龙虾给你吃，但是也没有跟客人加钱。这个是不是？叶庆勇当然知道明虾和龙虾的价格差了1000块，但师傅说过食材不好，别想瞒过老饕的嘴，所以一直到现在还是习惯自己来鱼市场挑货。明虾要选大只饱满有活力的，叶庆勇还偏爱选这种身上有着五彩斑斓，依照体型分为大小青龙，一公斤上千元，每天从澎湖空运来台。这个是所有虾里面最好吃，但是这个进口的我就不要了，就怕进口的空运时间长不够新鲜，这些每天都得自己来盯着。每天清晨5-6点就得来鱼市场抢好货，叶青雄不是没有偷懒过。有的时候太冷爬不起来，就叫他帮我挑，就挑的话就不够标准，会稍微说念一下，说明虾太小只了，或者是食材不够好。真的松懈不得，但好食材会报以新鲜美味。野生干贝煎5分熟，淋上南瓜白酒泥，就有秋天的味道。薄片牛肉被叶青雄搭配着刚出产的松露卷起来煎，这些创意都是他曾经在日本工作的见闻。28岁那年，向来严格的日本老板肯定他多年的工作态度，将他派往日本总店工作受训3年，学习新观念与技术。在台湾能得到这个难得的机会，除了多年点点滴滴的磨练，叶青雄还有一种热情。如果有客人指定的话，何乐不为？今天的休假哦，不休，我来服务客人，不去想待遇的。在日本工作的那3年，他也是如此。我在他们3年了，我跟社长要求了，就是说到他们所有的法国菜啦、意大利菜，还有那个日式料理、和果子，还有火锅，如果哈我休假的时间，我去任何一家餐厅学习，他非常支持我，也非常同意。所以说我在那边3年都没有休息，就是到所有的关系企业去学习，学会了摆盘酱汁，结合不同料理的特色。叶青雄的新菜单把台湾铁板烧的传统再加上创新，像是酱汁，他也开始讲究的为每一道菜设计专属的搭配。这锅汤哦，我就用20只的老母鸡、牛肉再熬一桌哈、哦，四种那个不同的那个胶质的高汤哈、哦，综合剩。这一桶，这一大锅鹅肝酱汁已经熬了3天，把老母鸡都熬化了，熬出了胶质，里面还有洋葱、牛番茄、大蒜、美国芹菜。接着再分锅，一半烤出香气，搭配一半原味，再熬3天，再用冲咖啡的布慢慢过滤掉杂质。这些费工与繁琐，即使几年前叶青雄自立门户，到现在依然遵循着。他一直记得在日本看到被称为寿司之神的名厨，从9岁做到92岁的工作态度。我有打听哦，这个小野二郎这个
这个民族哈、哦，他只有红白铁休假了，其他他每天在他的餐厅哈、哦，服务客人，他也从来不休假的。看到他的精神哦，回来哦，我觉得我们好像还差他几十年，但是哈、哦，看到他的这个一生的这个用心哦，跟坚持哦。回来哦，我自己要努力，就是说哦，要很用心哦，找食材。好像在这位米其林主厨身上看到了自己的信念。虽然距离80多年态度不变，叶青雄还有很长一段路，但从小学徒学起的职人精神会是他一直的态度。